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金水神技能，我是金水。首先呢，在这儿给大家道个歉，实在不好意思，最近呢确实是有点忙，也没有更多的时间来做视频，所以说就拖了这么长时间，各位观众老爷多多见谅，多多见谅。这一次呢，大概有断更了三周还多的时间，很多小伙伴都在问我金水最近都在忙些什么呢？今儿啊，就给大家汇报一下，这大概一个月左右的时间呢，金水都在干些什么。首先要说呢，我上一阶段的工作就已经结束了，就是我在香港的那部分工作呢，就已经圆满的结束了，有一些收尾的事儿需要我去做。紧接着呢，我又回了一趟北京。我这次回北京呢，主要是因为这么两件事儿。这头一件啊，那我要回总公司去申请我下一阶段的工作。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事儿呢，就去答辩。答辩之前呢，我有大概两周的时间都是在写论文，所以说也占用了金水很多的时间。不过好就好在，这部分的工作呀，还是非常顺利的就完成了。那另外一个事儿呢，就是因为在12月的27号，广州啊会举办一个华南区最大的一个电影节，金水能非常荣幸的获得主办方的邀请，有幸去参加这个盛会，也是非常开心的。另外的一段时间和精力呢，全部都放在这上面了，筹备关于电影节的一些参展的资料了。很多朋友看到这儿呢，可能就纳闷了，说金水你到底干嘛的呀？之前我是从来没有跟大家聊过任何关于我工作相关的内容，今天呢就给大家来一个大揭秘，告诉大家我到底是干什么的，又是怎么样走上了 YouTuber 的这条道路。我呀本身是学建筑管理的，在北京工作了十来年的时间，在2014年的年底呢，我又从原来那个公司出来了，由于种种原因吧，在这儿呢就不跟大家细说了。后来呢我又回到了深圳，从此呢便成为了一名独立的制片人。所以说呢，金水和东东啊算是半个同行。为什么说是半个同行呢？因为金水啊不像东东是科班出身，我算是半路出家，所以说呢只能算半个同行。那接下来呢，下一个阶段的工作呢，金水的重心可能会放在新加坡和深圳这两个地方。其实 YouTube 呢我是很早就注册了，大概是07年还是08年的时候，我在新加坡待了大概两三年的时间，如果以现在我们群里的小伙伴的说法呢，叫做肉身翻墙。由于这样的原因呢，在这段时间里呢，我对 YouTube 有了更深的认识和了解。说到自己成为一个 YouTuber， 也是最近才有的想法。在2018年的绝大多数时间里呢，金水的工作是在香港和深圳两地之间辗转。由于肉身翻墙的原因，那金水就有了更多的这个便利性去做 YouTube。 我是从2018年的6月28号开始上传的我第一期视频，到现在呢已经有将近半年的时间了。由于做 YouTube 呢，在这个平台上呢认识到了很多的朋友，在这儿呢也对支持我的所有的小伙伴道一声衷心的感谢，谢谢谢谢谢谢，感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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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从6月底呢上传了第一部视频，到达到 YouTube 的及格线，大概用了一个半月的时间。我在这条路上呢走的还是相对比较顺利的，在这儿呢还是多多仰仗大家的关照。在11月的12号 Google AdSense 给我发出了第一封的确认邮件，我在11月的7号收到了这封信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直到我收到了这封信，我才感觉到自己成为了一个真正的 YouTuber。 今天我穿的这身衣服大家都可以看得到，我是有用意的。我为什么穿这一身衣服呢？其实为的就是给自己一个仪式感。从今天开始，我算成为了一个真正的 YouTuber。 耶耶，好吧，有点失态了。有很多小伙伴呢私信我表示也想成为一个 YouTuber。 其实呢我觉得非常的简单，如果你喜欢记录并分享你的生活以及技术或者是学习的过程，我觉得作为一个 YouTuber
其实没有什么门槛，并不是一定非要多么好的技术和多么好的设备。就比如说我现在正在拍我的这个镜头，就是我的小米 Mix 3，而我的副摄像机呢，就是原来我的主力相机，索尼的阿尔法6300。那我的配置非常简单，一个相机，一个三脚架，加旁边两盏灯，而最主要的在于这颗想分享的心。如果你想做，就大胆去做，没有什么大不了的。而且我相信，只要你愿意，你一定能成功，一定比我做得更好。那今天的节目呢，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收看。如果你想看到更多相关的内容，请订阅我的频道。如果你喜欢我的频道，那就请你点赞、评论和转发，记得点开那个小铃铛，它会把我最新的内容在第一时间推送给你。小视频用心做，七期精彩别错过。感谢大家收看《金水神技能》，我是金水，我们下次见。